羅冠聰家人被國安帶走六口供，卓敏雅說搞株連不可以接受。港外匯儲備跌至六年新低，專家擔憂貨幣互換協議掏空香港儲備。北約未定烏克蘭入盟時間表，澤連斯基說太荒謬。北約峰會公佈用五大篇幅譴責中共野心。老粉紅李毅急立，呼籲中共高官每個企出一個壯丁攻打台灣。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7月13號星期三，歡迎收睇紀元頭條，我是雪兒。7月11號消息，香港國安警察去到前香港眾志主席羅冠聰位於東涌的寓所，帶走他的父母和哥哥，調查三人有沒有向羅提供經濟援助。三人在錄取口供之後獲准離開。上個禮拜，港警仲以違反國安法拘捕四名男子，其中一人為前香港眾志主席林朗賢，他被控涉嫌資助遭通緝的流亡港人。對在港家人及前黨友被國安問話甚至拘捕，羅冠聰在社交平台這樣回應。就近日香港警方一系列行動，我可以肯定地說，相關人士和我完全沒有金錢往來，我的工作和他們無關，協助之說屬實無稽。羅冠聰在2020年8月公開與香港家人斷絕關係，並於兩年前在英國獲得政治庇護。英國下議院外交事務委員會主席、保守黨議員卡恩斯說，這次針對羅冠聰家人的突襲行動完全令人憤慨。卡恩斯呼籲在港府宣布對海外民主人士懸賞之後，英國政府本應召見中共大使進行投訴，而他和其他立場一致的國會議員今個月較早時候亦已敦促政府對打壓在英港人的香港官員實施制裁。英國外交發展部國務大臣卓雅敏當日在 Twitter 發文批評，指試圖透過針對家人以散播恐懼和逼人噤聲的行為是不可以接受的。他強調英國一直以來都捍衛言論自由及人權，不會容忍中共嘗試恐嚇和打壓英國個別人士的行為。中共駐英大使館回應卓雅敏言論，表示堅決反對。上個禮拜，香港警方以涉嫌違反國家安全法，向八名海外活動人士發出懸賞100萬港元、提供信息以及逮捕令，羅冠聰是其中之一。現在港警在發出逮捕令之後，首次對一名活動人士的親屬進行訊問。時事評論員桑普對自由亞洲電台表示，港府去羅冠聰的香港住所進行搜查，又帶走家人落口供，目的是做出恐嚇，製造寒蟬效應，令在海外的相關人士噤聲。基本上就是對付香港入面的人，咁我諗呢樣嘢開啟咗一個新嘅典範啦，即係佢唔知係先鬧外邊，跟住咧先嚇外，跟住後鎮內，而且佢今次仲唔只涉及到咧以前嘅政治嘅組織嘅人物，譬如眾志嘅人物或者黃色經濟圈，唔知係咁簡單呢兩個範疇，就涉及到家人。咁呢個所謂株連九族、株連家人嘅風氣咧，就開始推開嚟啦。桑普補充話，當局先向羅冠聰開刀，是因為他身上帶有香港民主自由的光環，希望可以將他消滅。共產黨想打低他，想消滅這個所謂的他身上的光環，或者他代表緊，或者是他成為了香港一個比較知名的海外的民主運動人士的這種光環，想去打掉他。這個就是共產黨想要做的目的。那我希望就是說，大家即係俾啲支持俾被打壓嘅人啦，亦都希望明白到株連係一個問題，每個人都要自己做出一個重大抉擇。即係今日還留喺香港，其實咧同還留喺屠宰場冇分別。我諗呢一個係相當可怕同埋可悲嘅局面。香港外匯儲備由兩年前高位近5000億美金下跌到4100億左右。近期人民幣在岸及離岸價創近7個月以來新低，
而香港又是最大的離岸人民幣市場。外界經不時猜測，中國經濟不穩，同時面對多國圍堵，會不會透過貨幣互換協議動用香港外匯儲備來維穩，變相損及港元的穩定性。前有線財經台台長、財經評論員顏寶剛十號在接受自由亞洲電台採訪時候表示，由於香港金管局和人民銀行簽訂了貨幣互換協議，當中共要穩定人民幣的時候，在某些特定情況下可能會動用到香港外匯儲備。根據現時人行和金管局的常備貨幣互換協議，港元的換規模是9400億港元，一旦全數動用，已經佔了香港目前外匯儲備的近三成，再扣除支持聯匯制度的18000億港元，香港本身的儲備已經所餘無幾。事實上，現在香港外匯儲備已經呈現跌幅，從金管局公布的數字顯示，直至6月底，官方外匯儲備資產為4173億美金，按月減少37億美金，連跌三個月並回落到6年前的低位。外匯儲備曾經在2021年底見頂逼近5000億美金水平，之後趨勢是持續向下。不過顏寶剛補充說，香港外匯儲備減少的原因有多方面，包括銀行體系結餘減少以及政府連年的財政赤字等因素。另一樣值得憂慮的是，財政司司長陳茂波曾經透露，已經在2019年和人行訂立港元和美元互換協議，有需要的時候可以支持聯匯。財經事務及副務局局長許正宇曾經解釋稱，金管局和人行的港幣和美元兌換安排是容許金管局在有需要的時候向人民銀行提出以港元匯入美元，但未再進一步交代細節。港府的上述解釋令外界震驚，因為原本互換協議只涉及港元和人民幣互換。顏寶剛分析指出，唯一被使用的時間是離岸人民幣市場供應出現緊張，金管局可以即時向人行借錢應急，再注入市場，確保離岸人民幣供求有序。那到底什麼情況下互換協議會變成北京掏空港元的工具？經濟時事評論員李世民在接受自由亞洲電台採訪的時候指出，當人民幣和港元同時面臨被沽售的時候，香港的外匯儲備是無法子撐住的。我是擔心如果有一個時候是港元和人民幣同時之間都因為各不知什麼原因有沽售的壓力，那你人民幣要頂而已，我港紙都要頂的，大佬，那你就 draw down 了我的港元要來頂住的美金，就走去頂你人民幣，我找什麼頂港紙呢？香港的貨幣發行局的制度功能只有一個，就是要來捍衛港元。問題就是你現在僭建多一個責任，就是可不可以幫我看賣人民幣。顏寶剛直言，一旦外匯儲備無法重新提升，中央面對危機要在保留外匯以維持中國經濟運作，又或是繼續被香港作為國際金融中心，兩者之間作選擇，答案超然若揭。7月11日，烏克蘭總統澤連斯基現身北約峰會，雖然目前不能夠加入北約，但得到特別關照，未來烏克蘭加入北約的程序將會被大大簡化。在抵達北約峰會之前，澤連斯基一條充滿怒氣的推文成為國際關注焦點。在推文中，澤連斯基抱怨烏克蘭沒有得到北約應有的尊重，認為北約既沒有為邀請烏克蘭加入北約設定時限，亦沒有為烏克蘭正式加入北約設定時限，這個是史無前例的，亦是荒謬的。澤連斯基同時對北約為邀請烏克蘭入盟添加了模糊的條件措辭感到相當不滿。這條推文發出之後，拜登隨即在峰會上就措辭問題進行了澄清。We agree on the language that you proposed relative to the future of Ukraine being able to join NATO. We're looking for continued united NATO.
由於烏克蘭正處於戰爭之中，因此北約成員國一致認為，這個時候接納烏克蘭加入北約，勢必會將整個北約拖入與俄羅斯的戰爭，因此只能夠在向烏克蘭提供最大化軍事援助的同時，大幅簡化烏克蘭在戰後加入北約的程序。We reaffirmed that Ukraine will become a member of NATO and agreed to remove the requirement for a membership action plan. This will change Ukraine's membership path from a two-step process to a one-step process. 不單止這樣，北約還明確承諾將在所有盟國都達成一致並且滿足條件的時候，向烏克蘭發出加入北約的邀請。This is a strong package for Ukraine and a clear path towards its membership in NATO. 雖然仍然沒有澤連斯基所期望的明確時限，但斯托爾滕貝格強調，向烏克蘭提供這麼特別的豁免和支持，在北約歷史上也是第一次。7月11日，北大西洋公約組織高峰會發布公佈，以五大段落的篇幅譴責中共的野心。北約31個盟國領導人指出，中共明示的野心和脅迫性政策挑戰我們的利益、安全和價值。公佈中15次提到中國，2度稱中共政策對北約利益、安全和價值觀構成挑戰。公佈指出，北約盟國在網上、太空和其他方面持續受到中共的威脅，中共對抗性的用語和不實資訊以北約盟國為目標，損害盟國的安全。公佈批評中共試圖控制關鍵科技和產業、基礎建設、戰略性原料和供應鏈，以加強對他國的影響力。公佈還譴責中共致力於推翻以規則為基礎的國際秩序，包括在太空、網上和海事領域。公佈還認定中共深化與俄羅斯的戰略夥伴關係，以及互相加強破壞國際秩序的企圖，與北約的價值觀和利益背道而馳。北約要求中共譴責俄羅斯侵略烏克蘭的行為，避免以任何方式支持俄羅斯，以及停止協助加強俄羅斯將侵略行為歸咎於烏克蘭和北約的錯誤講法。北約秘書長斯托爾滕貝格在峰會之後的記者會上面強調，中共在試圖控制北約國家關鍵的供應鏈和基礎設施，我們必須清晰地見到這些挑戰，不應該為謀取經濟利益而拿安全利益做交易。由於獨裁政權越來越抱團，我們相信自由和民主的國家必須站在一起。彭博社報導說，北約成員國已經認識到北約最大的挑戰不是俄羅斯，而是遠離歐洲的中共。北約正努力將亞太地區的領導人引入北約對話中，而且願意在更接近中共的地方展示軍事存在。7月12日，北約31國和瑞典領導人將與日本、南韓、紐西蘭和澳洲4個亞太地區夥伴國家的領導人，以及歐洲聯盟理事會主席米歇爾、執行委員會主席馮德萊恩開會，共同商討應對中共的威脅。被民眾稱做老粉紅的大陸學者李毅就台灣問題頻頻發表言論。7月10日網上流傳李毅的一段影片，他聲稱要準備打全面戰爭，中共副省軍級以上官員每個家要出一個壯丁，母仔的女婿相。中國有9000萬共產黨，7000萬共青團員，首先現任副省軍級以上領導幹部每家出一個壯丁，有儿子上儿子，没儿子上女婿，没有儿子女婿上姑姑上外甥。李毅强调，共产党员要发挥带头作用。他还建议要建立敢死队，北京要出30000人，上海要出20000人，广州要出10000人，各省会城市至少各出5000人的敢死队。李毅一向主张武统台湾，针对台湾问题讲过不少冷血狂言，曾宣称
攻打台灣死1.4億一啲都唔多，仲聲稱連呢、這個即係台灣問題都唔能夠解決，你仲執咩政？換人算啦，換黨算啦，換朝代算啦。對於李毅呢次新言論，唔少民眾表示李毅此話喺度將軍共產黨，堅決支持。李毅終於講咗一句人話，提嘅建議符合民意。仲有民眾支持話呢、這個提議唔錯，9000萬黨員、7000萬團員，每人快支槍去打仗，去征服全世界。打完咗呢個世界就徹底安寧啦。今日嘅紀元頭條就到呢度，多謝收睇，守護真相，永不放棄。再請大家訂閱我哋嘅 Patreon， 你嘅支持可以幫助我哋嘅 channel 繼續營運落去。我係雪兒，聽日見啦。